高山流水遇知音。中国素有以情会友、以乐寄情的传统。俄罗斯音乐文化底蕴深厚，富有感染力。两国民族音乐都是世界文明百花园中的绚丽花朵。今晚，中国中央民族乐团和俄罗斯奥西波夫乐团的艺术家联袂呈现的曲目中，既有莫斯科郊外的晚上、卡秋莎等在中国家喻户晓的俄罗斯名曲，也有渔舟唱晚、花好月圆等独具东方韵味的中国民乐。我们相信这场音乐盛会必将成为中俄文化交流互鉴的精彩华章。